加州鸡蛋价格暴涨，禽流感非唯一原因。踏入2023年，加州的鸡蛋价格维持高企。1月份有些超市的每打零售价出现过接近10元，大幅高过去年12月初的4.83元。如果和1年前的每打2.35元比较，更是上涨数倍。禽流感被认为是因素之一，但专家表示这并非是唯一原因。整个美国肆虐的禽流感导致约7000万家禽死亡，大大削减鸡蛋供应。除此之外，通货膨胀、供应链问题、节日假期需求增加，以及需要更长时间让母鸡恢复生产，也是价格上涨因素。ABC 电视台引述加州家禽业联会主席 Bill Meadows 表示，用来生鸡蛋的母鸡现在需要更长时间来生产鸡蛋，通常要2个月左右。相比饲养出产鸡肉的肉鸡，则养育时间较短，因此鸡肉涨幅不如鸡蛋厉害。根据联邦农业部1月13日的每周鸡蛋市场概述报告，加州1月份的平均鸡蛋批发价在7元以上，目前一打大鸡蛋价格约为6.72元，仍然是去年7月的2倍。而加州杂货店协会的发言人指出，鸡蛋价格如火箭般上升，另有些蔬果杂货的超市为了不让顾客震惊，宁愿不卖鸡蛋。Meadows 指出，在新冠疫情期间，供应链被摧毁，因此影响鸡蛋生意的成本，但他认为禽流感依然是巨大冲击。这场家禽界浩劫去年夏天在中西部开始，用来生蛋的母鸡和火鸡有约7000万只死亡。不过，好消息是节日假期过后，拷贝食物需求将逐渐下降，鸡蛋价格可望下跌。加州2022年1月1日生效的 AB 1437法案指定所有在加州出售的鸡蛋都要来自非笼养母鸡，也就是俗称的走的鸡。这个要求收窄加州超市来货供应，亦是推高价格原因之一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